心脏支架术后仍旧不舒服怎么办？三种情况要重视，一种情况可以观察。今天我们就用一个视频给大家掰开了揉碎了，把这个话题讲清楚。这两年啊，在我们身边，心脏放了支架的人越来越多。这背后的原因呢，是因为冠心病患者越来越多，无论是心梗还是心绞痛，好多人心脏的冠状动脉堵塞的比较严重，甚至完全堵塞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就有可能需要到医院的心脏内科做一个介入手术，有的人呢，甚至植入了心脏支架。那么好多人在做了心脏支架之后啊，会觉得不舒服，这种情况下我们应该如何面对？我先说三种我们应该重视的情况。第一种情况就是你心脏放完支架之后，你后期出现的这个不舒服和你放支架之前非常相似。比如说有的人啊，在体力活动的当时上楼梯，寒冷环境中有点体力活动的时候，突然胸部的疼痛，休息一会儿或者说含服硝酸甘油之后呢，它能够缓解几分钟。这种情况下如果说你一比较，哎呀，我现在这个心脏放完支架之后这种不舒服跟之前很像，而且呢症状比较典型，这个时候要重视，没准呢可能是支架出现了一些问题，或者说呢冠状动脉其他部位又出现了新的狭窄，这个时候要及时就医。第二种情况呢，就是有些人放心脏支架他是心梗之后放的，发生了心梗放了心脏支架，这些人啊可能存在着心功能受损的情况，也就是咱老百姓常说的心衰的情况。比如说他这个放完支架之后呢，还有胸闷气短啊，觉得憋气这些症状，这个时候要做心脏彩超，还要抽血化验 BNP 或者 NT-proBNP， 同时呢结合他的症状看看他是不是存在着心衰的情况。如果真的有，这时候有可能需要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进行药物的调整，尤其是使用一些抗心衰的药物。那么第三种情况呢，就是心脏放完支架之后心里觉得乱跳或者咯噔咯噔的跳，其实呢这是一种心律失常的表现。好多人尤其是那种得过心梗之后放了支架的这些病人，他如果说呢有这种心里咯噔咯噔跳或者心里觉得乱跳的情况，一定要在不舒服发作当时记录一下心电图，或者说呢做一个24小时的动态心电图，也就是 Holter， 通过这些心电图呢看看记录一下他到底是不是有比较严重的心律失常。因为啊，往往一些冠心病病人，尤其是心梗的冠心病病人，他心梗之后心脏存在着这种结构和电的重塑，也容易出现心律失常，所以说啊，我们别忽视，还是要重视。最好呢，如果有这种情况，哎，到专业医生那儿说明情况，看看是不是做一个 Holter， 或者说呢，查查心电图相关的检查。前三类情况的确都是典型的情况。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有些朋友呢，心脏放完支架之后呢，他会跟医生说，心前区啊，或者是胸部啊，有点刺痛的感觉，一两秒钟就过去，跟这个放支架之前呢，性质也不一样，不舒服的时候呢。一个是很快，一个是呢也不会影响正常生活。这种情况下呀，如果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进行了相应的检查，基本上排除了这种不舒服是心肌缺血带来的，其实啊是可以观察的。因为这种情况呢，有的时候你像这个肌肉啊、神经啊、肋软骨啊，它这种一些病变呢，或者说一些无菌性炎症呢，可能有类似的症状。而且呢，有些人精神上的焦虑或者抑郁，哎，也会带来一些类似的症状。有的时候我们要找专业相关的科室去看，有的时候呢可以看看双心门诊或者精神心理科来调整一下。希望张大夫呢今天关于这个心脏放了支架术后哪些症状我们需要注意，哪些症状我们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了排除工作之后呢可以观察，希望呢能够帮到大家，大家呢也能够因为这期视频而受益。如果大家觉得好，点关注点收藏，也可以转发给身边的亲朋好友，关注健康，关注张志英大夫。